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添加关注。每晚的8点到10点呢，我们的情感导师会在线与大家互动，为您的情感困惑答疑解难，更有机会连麦交流。好，来看一下今天我们的强大的情感疗愈团的老师们。大家好，我是吕阳。感情能否长久，标准都藏在细节之中。大家好，我是律师任占民。学法、知法、守法、用法，法律让我们的生活更美好。大家好，我是严品红。其实爱很简单，就是下雨的路为你撑一把伞，好吃的饭给你留一半。大家好，我是演员白庆玲。喜欢是一见你就笑的乍见之欢，而爱是忠诚、责任、包容和坚守。大家好，我是曲伟。婚姻里最怕的不是谁对谁错，而是一个人活成陀螺，而另一个人呢成了看客。好，欢迎各位老师。那接下来我们一起认一下今天来到现场的嘉宾们。来，请开门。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周先生，33岁，来自吉林；工人王女士，29岁，来自吉林，幼师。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参加节目的诉求是什么？我觉得他人特别好，我们走在一起很不容易，所以我想早点和他结婚，后半辈子好好照顾他。我们只交往了半年，彼此还不是很熟悉，现在结婚是不是有点太早了？我不知道他这么着急结婚干什么。我这么着急结婚也因为在乎他呀，可我不知道他心里有没有我呀。他对我忽冷忽热的，让我没有安全感。他现在每天这么催婚，像赶鸭子上架一样，让我很不舒服。结婚的事儿我还得再好好想想。哎呀，就把我们女士愁的呀。其实结婚本来是好事儿，咋到你们这一对就变成仇人的事儿了呢？因为我觉得我和小周交往了不到半年，感情基础没有那么稳定，我想再考虑考虑。然后他就天天催着我结婚，就是让我现在浑身都很不自在。不，你俩怎么走在一起的呀？我俩是2024年认识的。那个时候他姑娘在我班就是发烧了，我记得是39度多，然后我就给他打电话了。他女儿啊，对，就你们是有过婚史的是吧？对，都有啊，对，我是离异的，他也是离异的，都有孩子。对，我有个8岁的姑娘。她也是个女儿，小一点啊。对对对，这不正巧嘛，他姑娘在我负责的班级嘛。我给他打电话，他说回不来，然后我就跟他安慰他说，我说那个都弄好了，我说姑娘那个发烧也退烧了。我觉得挺抱歉的，我说这老师心肠挺好，照顾完孩子挺周到。完了我说请他吃点饭吧，头次他拒绝了。完了呢，过2天呢，我同事安排我看电影，上去一看，哎呀，看背影像小王老师，但是吧，我怕不是他，就不好意思了。完我偷摸发短信，完结果呢真是他。完中午回去吃点饭吧，上次我约他，他没出来，我再三邀请，完有点不好意思了。完中午我就去了。就是我们俩在聊天的过程中吧，他知道我单身了得有4年多啊，一个人带着8岁的女儿挺不容易的。他之后还跟我说，我是一个特别厉害的女强人，吃苦耐劳还有爱心。就这样，他对我这个印象又更加加深了一层嘛。然后吃完饭就把我送回了家，然后就是聊天就跟之前不一样了。我发现啊，每天嘘寒问暖的，久而久之的，我就感觉就是有点女人的第六感，稍微带点那种小暧昧，我就不搭理他了。你一开始就看上人家了是吧？一开始看上了，但是没有那么太心动。自从吃完饭之后，我了解了，更深入了解了，更深加的，我想追她了。因为离婚2年，我一直没找，但是也没有相当的呀。你咋追的把人追上了？天天我就送花，冬天冷了我就送水，直到他同意为止。完了半个多月，他同意了。这不挺好的吗？是挺好的，但是好景不长，没多久吧，我发现小周总话里话外的想让我跟他结婚啊，我就觉得有点太早了吧，那毕竟认识不到半年，然后我拒绝他了，就觉得他不甘心。有一天吧，我在家收拾卫生，赶巧周6嘛，他就把他妈带来了。其实我有我的小心思，我寻思这不工地马上开工了吗？我在工地上班，
再一个吧，我寻思我妈想看看他，完我说走吧，我感觉不仓促。那时候你说我头没梳脸没洗的，他也没给我打招呼，我特别好奇，我寻思阿姨来干什么啊？乍开始聊的都挺好，对我也挺认可的，我心里也挺舒坦。但是聊着聊着，我发现他们俩说的是一种话，就全都让我赶紧结婚。而且更过分的就是啥呢？就是没经过我的允许，把我妈也给找来了。我问你啊，小周，你说你想结婚，我也能理解，但是人家女方不同意，你就等等呗。你为啥就那么着急，非得这个时候就纠缠这事儿？因为有好几个原因。第一个吧，我有点不自信；第二，我在工地上班，我时间长不回来，我怕别人惦记。多长时间不回来？我得1个月能回，有时间的话能回来1趟，没时间就回不来。我寻思早点结婚，我这心不也落到底儿了吗？我就踏实干活。要我这心总不踏实啊！我送他上班，他不让我去。我寻思为啥不让我去呢？这不是属于不公开我吗？完了朋友圈吧也不发。咱俩都30郎当岁了，你发那朋友圈有啥意思吗？那本身吧，你看我就在幼儿园上班，你是学生家长，而且你姑娘还在我的班上，你说这传出去了，让别人知道了，你说好说也不好听啊。那到现在你身边的同事呀什么都不知道？大多数都不知道。哦，所以这个不公开你觉得没安全感？还有啥事让你觉得没有安全感？3父母节，他拿花回来的，我问谁送的，他说小朋友送的。你说小朋友送1束花吧，我可以理解，那送一大束花，完还是个玫瑰花，那玫瑰花啥意思？我也送过，我只是咋回事啊？人那个孩子的家长家里就比较富裕，人家备不住就没想那么多呗，就买了一个最贵的玫瑰嘛。而且我不收也不行啊，人家就是我们一个班有2个老师，我属于生活老师嘛。你看徐老师都收了，也是玫瑰，那你看我要不收，那显着我这个人多大东北的叫多隔路啊！徐老师收的他不是红玫瑰呀，那是别的花呀。那你收的是红玫瑰呀，那不一样啊。这送玫瑰花的家长单身还是有家？单身。你看，单身送玫瑰花这可是有问题。那还有一回，你说跨年那回，他上班期间我有屋布置老浪漫了，鲜花呀，有那个酒啥的呀，氛围灯啥的呀。我寻思吃个烛光晚餐挺好。下班回来了，进屋挺开心。吃到一半，一个男的打电话。就约他说吃饭去，去吧。我寻思咋的啊？他不得早点回来，咋得晚上8、9点钟回来吧？我可以理解。我寻思等一会儿吧，男人嘛，大度点嘛哈。我一等半夜，等2点多回来。我不告诉你了吗？我说那个男的吧，是我的发小，我俩在一个屯子长大的。再者说了，我跟你说了，我说那天加上我，得有6个人家，男女。全都是我的发小，我的朋友，就凑一块堆儿了。我的意思是啥呢？你可以出去吃饭去，你考虑我的感受，是吧？你别等半夜回来。你说你半夜回来，我啥心情都没有了，吃醋了，生气了啊！说白了，小周，你天天就是胡思乱想啊，一天疑神疑鬼的。我跟你解释完了，你还生气；完了，我跟别人聊天，你还生气。我真不知道你想干啥。聊天你要别的行啊。10点多，电话响了，他上厕所了。我看谁发微信，一看是一个幼儿园的爸爸。他也是单身。哎呀，你们幼儿园咋那么多单身爸爸呀？男朋友送玫瑰花的，现在又出来个10点发微信的哈，咋回事？也是单身，完了发包包一个亲亲。作为男的，我指定受不了啊！还有亲亲，那你表情是吧？哎呀，不是。对。那你看，我也不能直接问人家家长，你给我发这些表情是干啥？那有可能就是他儿子不小心碰着他手机了，给我发那些。你这里面有个关键问题，就是女方怎么给他回的？没来就回，我俩就吵起来了。你们从一开始确定这种恋爱关系的时候，2个人的手机就可以互相看的，对吗？我之前我拒绝过，我说这样不好吧，每个人都有点隐私嘛。然后他就说咱俩这都处对象了，这都恋爱了，那有啥隐私啊？除非你有啥不可告人的秘密。这句话给我说的，我就感觉那行，那就给你看吧，就为了证明自己没秘密，对吧？啊，对对对。哎，这个小周，你觉不觉得他这个幼儿园的工作有点让你不安全？你看这左一个单身爸爸，我都跟他说了，我说工资也少，1月2000多钱哈，完你也挺累的，完我寻思你就是别干了，完了在家照顾俩孩子，我也能养活你。不干就因为那事就吵起来了啊！不行，说啥死不了。我能一直靠着你养我吗？1年2年行，3年5年，那我不和这个社会脱轨了吗？我不想
那么天天浑浑噩噩的过日子。支持你啊，支持你，继续上班，别听他的。对呀，而且我觉得他有时候真的很过分。老师，你老给我打视频是啥意思呀？那我还没点自己空间了？那我出去，我跟我闺蜜，我跟我朋友溜达个街啥的，你就跟那个抽风似的啊！这么对你，我在乎你吗？那我别人女的我咋没给发，我咋就给你发呢？那我不还心里惦记有你吗？我能问问男士，你和你的前妻之间是谁先提出的离婚？他先提出的。那你跟他说一声，你去逛街不就得了吗？我跟他说了呀，他不信是吧？他不是不信，老师，就是他那思想跟正常人的思想就不能比。他让我开视频照着我朋友，我俩在外面泡温泉去，我咋给你拍照片啊？到底是逛街还是泡温泉去？逛完街之后泡的温泉，他就一直给我打，一直给我打。然后我想自拍啥的，跟我朋友发圈啥的，然后他就一个劲儿打我，连自拍的时间都没有，那给我气的呀！夺命连环 call 是吧？啊，对，不接不行。哎呀，就跟疯子似的。那你接了没有？最后我接了，我妥协了。哎，除了这个控制你、监督你、不放过你，这个其他的你们生活上呀，包括一些观念上呀，有矛盾吗？也有。我就觉得我姑娘挺可怜的，因为我和她爸爸，你说都离4年多了。你说别的孩子有爸爸妈妈的时候吧，我就总感觉像缺点啥似的，我就感觉挺对不起我姑娘的。然后我姑娘吧，哎，还挺好学，每一次路过那个卖钢琴那个店儿，就说妈妈，我想那个学钢琴。我寻思，你说当父母的勒紧裤腰带，你说咋的都把这钢琴给他买到手了，也不贵，1万来块钱。他知道可倒好，那家伙跟那孙悟空似的，大闹天宫似的。那你说还用我说吗？老师，你们各位评论啊，正常农村家庭，我也说不给孩子买，给买，我说买个2、3千，是吧？万一要2、3千他不玩了呢？不是花的谁的钱呀？花的他钱。我以为花了你的钱呢。刚才你还在那说给他好的生活，他连给孩子买一个什么样的钢琴，你都还有自己的想法呢。他还花的自己的钱，以后花你的钱能行吗？我的钱跟他钱不一回事吗？我一家钱吗？他这逻辑哈，真的是辩驳不过去。我现在理解我们幼儿园老师了。哎，他对女儿抠，对你大方吗？对我有时候也挺大方的，有时候吧，就一些小来无趣的事儿，他就跟我俩就是没完没了啊，斤斤计较啊。我要吃点啥吧，哎，他还能说给我就是整点啥吃。我一说我要说买点口红啦，到他那块儿又没完没了，说我天天就知道化妆勾引男人，就是打扮的花枝招展。口红造一盒子，得有20多支。你给买的？有我给买的。几个？我买4、5个吧。他给我送的口红都啥呀？这唇膏，这一个色儿都没有。行吧，这个事儿，口红也不让买，对吧？女儿钢琴也不让买，反正生气。还有啥吗？还有一到钱的方面，他就跟我俩斤斤计较。就有一次，我寻思我也没说真要他的钱啊，因为我俩认识也短嘛，我就寻思为了以后结婚考虑嘛。他也说了老跟我结婚，然后我就问他了，我说行啊，结婚，那结婚的话，咱俩以后这钱咋管呢？他跟我说他没有钱啊，那意思就是我管不了呗。然后一直跟我说啊，那个挣钱以后都给我，但是我俩相处半年多了，老师，我好像就是在我这块就是1分钱都没有。那转头来吧，他给他大姐办那个信用卡还钱，那个堵那个窟窿还了1万多。那你说我姐从5岁时候跟我一直供到15，我大姐多少年没求过我，那领那求我老弟啊，你说那个姐这嘎子啥赚点钱，为啥呢？你说男人嘛，你说谁没点私房钱，对不对？我就这1万块钱私房钱，我寻思我大姐赌上了，我就得赌啊。那她也发现了，完后就不乐意我了。你这口口声说要娶人家哈，你拿啥娶人家呀？我这不答应他了吗？我说等我上班之后，我钱工资全给他。你答应我是你现在说的，就咱俩相处这么长时间以来，你这小6半年说长不长，说短也不短了吧？你就是经济上你给我啥了？就是我自己挣的钱，我自己出去花，你都说这说那的。然后我也不知道跟你说啥，就感觉你这个人特别小心眼，斤斤计较。我倒想问个问题，女方为这个男士买过什么东西吗？我给他买过1双鞋，然后平时吃饭的话，有时候我也会花钱，我不会说让他全部的花啊。然后给他加了几次油啊，过生日也给他转了红包。那男士出去的，比如说他这个聚会啊，或者说回家很晚的话，那你担心不担心啊？我担心他，他也担心我。我几乎都避免。你们2个的孩子是谁来抚养呢？我的孩子我一起抚养，他孩子也是跟我在一起，都一起的。你们现在是带着2个孩子一起？对，都带着。带着。已经生活在一起了？
也没生活在一起，就是他家是农村的，我家是那个街里的嘛。然后有时候他妈帮他带他孩子，我姑娘跟我在一个园里，就是挺方便的。哎，所以女士，我问你个问题啊，你觉得什么条件下你就觉得可以结婚了？我觉得咱俩这个第一吧，得感情到位了。你别让我一天感觉你像跟精神病似的，又小心眼儿了，又不信任我了，天天疑神疑鬼的，胡思乱想的。第二吧，咱俩这个经济达到双标了，是吧？我现在目前经济挺稳定的，主要是你天天给我画大饼，又让我那个以后给挣钱了给我，然后实际没落实到跟前儿。等以后，那你说你还要咋落实？我说是公斤偏公，我现在没有钱哈。不是你等等，你别老说你没钱，你一33岁的男的没点存款你就敢娶媳妇儿？我之前不精神出户出来的吗？完了，离婚多久了？离婚4、5年了。4、5年了没攒点钱？之前有那个交保险啥的，完了加上活最近也不好。有房吗？他有一个农村房，街里没有。他说我等我给他画大饼，我说我把那个房产证跟那个还有个车，我车都可以过你名下，完他也不要，那你说那我咋办？行吧，人家女方提出来了，结婚得具备2个基本条件，一是感情到位，她觉得感情还没到；二是物质得有一定基础，也看不到你的基础，除了口头承诺就是大饼啊。我们问问这个对这对现任的男女朋友，你们俩有什么自己的观点吗？就感觉这个姐姐就是没有给够这个大哥安全感嘛，姐姐再看看。我觉得他不应该那么早结婚，我觉得那女的心里面有没有他都不知道，还得时间磨练磨练。你今天站在这个场上，不停地在反复重复一句话，叫做我看到这么好的他，我不赶紧和他把这个婚姻定下来，不赶紧结婚，他跑了怎么办？他让我反复印证了一件事，就是在你们的这段关系里，你有很害怕的、很深的那种被抛弃感，很害怕自己又一次被抛弃掉。我赶紧把你收入囊中，我才会觉得安心。其实你就算和他结了婚，你不仅不会安心，你还会更焦虑。因为他是个活生生的人，你即便让他辞了职，在家里每天照顾着孩子，你依然会焦虑，因为你不可能朝夕相处，永远在一起。一个好的爱情，首先不是为了让现在的这个他消失，然后让他过成你想成为的那个样子。你要让他消失了，你这段感情就不在了，而是在一段好的关系当中，让他因为遇见你，他越来越找到了自己的独一无二的不可替代性。因为我是我，所以你爱上了我，而不能说因为我都不是我了，你还爱着我，将来他会和你一样焦虑，而且他陷入到了你的逻辑里，不断的去证明我不是你想的那样，这个是很可怕的，女孩。其实你们2个人只是在确定了关系，接受了他的追求，你们没有承诺说我这辈子只选你。这一刻你没有安全感是正常的，因为你在和无数追求他的人是在同一起跑线上，谁跑得好他就会选择谁。我没有觉得他做什么特别过分的事，而且他现在说的那句话，我觉得咱们感情哪儿到哪儿啊？凭什么就结婚呢？他因为你现在给他限制的这个框架，他不断的收缩他自己，不断的丧失掉他已经拥有的资源和已经拥有的机会，包括已经拥有的生活品质。为什么？你给我一个理由，你能说服得了我，你就说服得了他。听了这个2位的陈述之后啊，我不知道你们什么感受啊？我的真切感受是一个字：累。男方在追求女方过程中啊，第一，心思多，花招多，办法多，但同时呢，你有担心多，操心多，吃醋多。我问你一句，累不累啊？你自己累，累吧？我觉得你们现阶段啊，你们再接触接触，再了解了解，再调整，试图改变一下，把这种累啊变成一种双方之间的松弛感。第二点是这样的，好的爱情啊，我认为是双向奔赴，但是现在你们在这个过程中啊，我感觉到这个不对等。我觉得男方对女方的干扰过多，你可以适当的关心，但不能过度。私人的这个生活安宁啊，不应该被打扰啊。如果你再过度的话，就侵犯了人家的隐私权。我刚才听了你说这个，你愿意把你的房子、车子设成信用卡给了女方，是吧？但是呢，我要提醒一下这位老师，这个属于你婚前的个人财产，除非你把名字进行了变更。我都是可以过他名下。我不能要，我要是要的话，我多物质啊！
我4年前我早一表我都找着有。诚心，我今天来我就给他买个戒指。哎呦，让他戒指戴上。哎呦，哎呀你呀家小周到现在还死缠烂打，你没完没了了。不是，你先回去。金的、银的、钻金的啊，金的，花多少钱？看一下，花5、6千。人类还能验金子的纯金度的吗？哦，真是一个金戒指哎！花了多少钱？花5千多的。送给女方这个是代表着什么？代表我的决心嘛。他不总说我得画大饼嘛，我是你的先决心落实一下子，代表我的决心。人类如果在这恋爱期间啊，他把自己的信用卡也好啊，银行卡也好，都给女朋友使用，如果他们分开了，这个钱他有没有权利要回去？交往过程中，你像这种小额的赠与，小的，你比如说怎么界定小额？你比如说5爱0呀、1314呀，这种的，就是我们正常人能接受的这种的。一旦这个赠与之后，哎，对方接受了，那你是不能要回的。但是我个人认为啊，这个戒指，如果你赠与了给了女方，女方也接受了，我建议你就别要回来了。不，我问一下女生啊，她突然拿出这么一个金戒指，邦叽就单腿跪在那儿，给你带来的是惊吓还是惊喜？说实话都有吧，因为我觉得他这么抠的人，能舍得出钱花5、6千买个戒指，的确是挺惊喜的。但是我现在还是不能接受，我的意志还是挺坚定的，我就是还是得再想想，再考虑考虑，需要时间吧？也对，因为这位男士，如果说他那个跟你就是你送给他接受了，过一段时间他跟你不好，你会要回去吗？对。不会的是吗？但从法律意义上来说，这个该不该还给他？因为它代表着说求婚还是一次恋爱的礼物，这是2个性质吧？我觉得他的这个目的没有实现啊，男方是可以要回去，他毕竟不同于普通意义上这种赠与行为。谢谢任律啊！如果我们电视前的观众朋友也想了解我们任建敏律师啊，有个特别简单的方法，您就去微信公众号呢搜索北京冠领律师事务所。您如果有法律方面的困惑哈，都可以和我们的任律师取得联系。我觉得其实你们之间是有一定的情感基础的，虽然整场这个女生都在抱怨男生这那的不满，但实际上你没有说出来他对你的好和温暖，肯定是有的。所以刚才其实我是想劝分的啊。因为我觉得一个人要调整他内心的这种在爱情当中、亲密关系当中的自卑和不安全感很难，说实话很难。尤其你们俩比较起来，你确实比他相对要更优秀一些，所以他的这份不安全感，我觉得调整起来非常困难。我个人啊，我觉得你们把恋爱拉长一点，看看时间能不能拉长你们彼此之间的信任。能不能通过你真心对这个男人好？如果你要是真的在乎他啊，除了他着急忙慌想跟你结婚，钱也不够多，你给他更多的时间去磨合，发现你还是愿意和他在一起，你真的是得陪他成长，挺难的。我是觉得这条路挺难的。男生，我跟你说2句啊，我觉得可能你上一段婚姻被抛弃，是习惯性的容易被抛弃，因为你在亲密关系当中相处的方式是不对的。我都很多年没说这句话了，感情就像手里的沙子，你攥得越紧，那个沙子流得越快。你把它捧在手里，一捧，它一颗都不会洒。你理解我的意思吗？你在亲密关系当中攥得太紧了，因为你太不自信了。其实你也是挺好的一个男生啊，对人真诚，实心实意，对吧？你也配拥有一份和你一样忠诚不二的情感。相濡以沫的婚姻，放轻松，可能这段感情真的能开花结果。你依然这么紧绷，迟早把它崩走了。其实最开始的时候，这位男士，我是被他的真挚是打动的，这份感情至少是朴实的、真挚的。但是我后来听到最后，如果我是这位女生的话，你一定会把我吓跑的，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个心理上，包括你上一段感情也一样，就是心理上有些问题的人。不是所有的真诚每个女性都必须要接受的，因为你自己穿着真诚的外衣，实际上你是在控制别人，在影响别人，而且在不停的印证、脑补、愤怒，然后目前你们才相处了半年，如果有一天你要成为她的丈夫的话，我觉得挺可怕的。如果这是我的姐妹，我不想让她就是跟你在一起，我觉得我害怕，特别害怕。特别的就是感觉那种就是无力感，感觉这种是爱吗？
他是真的是爱吗？爱是什么？爱是希望对方快乐，是双向奔赴。这不是双向奔赴，是其实你自己也不快乐，你一直在应验，在验证别人对你到够不够真心，然后验证完了之后得到不好结果，你在愤怒，拼命的把一样别人受不了东西强塞给别人，就如同你刚才跪下就挺夸张的，而且你抓这个女生的手使劲往她手上塞，就挺吓人的啊！我有点害怕。我觉得人律肯定有感受啊。当一个人急于要签一份合同，做出了极致化的这种表现，我们作为这个另外一方一定会心里害怕，他到底图什么？就有的时候啊，你不能这个乘人之危，哎，有点这意思，或者给别人一个强迫感和压力感。我觉得男方刚才你拿戒指的本身这个行为没什么问题，但你应该啊，你尊重下，问他一下能不能接受，你不应该直接拉着手。刚才这个老师说的非常好，这个呢有点这个违背人家的意志了。哎，但是你说作为我们女生，我跟白老师感觉第一感觉哎呦惊吓，是，但是这女孩居然说，哎，我还是有一丝惊喜的，所以他俩能在一起也是有原因的。所以男生啊，你先放轻松，你应该是做这个工程的，对吧？赶工地。但你现在用的是豆腐渣工程的思维方式，只赶工期不夯地基。你和他之间应该还有一些基础的工作没有做好。我说2点：第一，你是要显示自己的真诚，我钱、房子、车都能上交，对吧？但是你却说男人留点私房钱怎么了？明明刚说完我没有钱，然后这时候给了姐姐1万多，怎么相信你的真诚啊？我没有说不能帮姐姐，也没有说私房钱一定不能留，人家也还不要你的钱，对不对？人家不物质，但你却做出了跟你的表达相反的事，你不够真诚。第二一个，你们的生活的理念方式，说白了价值观真的是一样吗？你给他送花啊，给他送水啊，那是你的生活吗？包括你突然拿出了5000块钱的戒指，那是你的日常那种状态吗？如果不是的话，我们就回归状态，看日常生活当中你们俩是否匹配。为什么你给他买了口红，他却不能去涂上呢？为什么？所以生活理念方式真的是那么融洽吗？你们得用时间的这种方式，通过深入了解才决定我们合适不合适嘛，对不对？别太着急，你是真诚的，但你也有不真诚的一部分，所以说你要让他更多的感受到你对他的这种好是持续性的，不是我为了达到这个目的我就能踏踏实实工作去了，那就错了，好不好？你记住，他看到你的戒指之后是有喜悦的，但是这婚肯定是现在立刻结不成的，听明白了吧，小伙子？所以一定要放慢节奏，不要太急。好，那接下来怎么相处，还处不处？你们也思考一下啊！来，请坐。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蒋先生，24岁，来自广西，个体；吴女士，22岁，来自广西，个体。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觉得你们的婚姻出现了什么问题？自从我们结婚之后，他老拿我家里面人说事，把我对我爸妈的不满都发泄到我身上。我觉得他这个人简直不可理喻。他老想着他家的破事，自己家的事情却不上心。他已经嫁给我了，还一心想着娘家，这像话吗？他一点都不在意我，一点情绪价值都不能提供给我，还骂我，这样的生活根本过不下去。他就知道埋怨我，我做的已经够多了。他要是不开心的话，那就随便他吧。哎呀，这我们采访你俩，这都2个人怒气冲冲的哈。这个日子怎么过成现在这样了？谁先来讲讲？今天是我要来的，就是因为我爸妈不喜欢他，他把他爸妈的不满都发到我身上。我也没对你发泄，我只是讲你一下而已啊。更何况我们现在有宝宝了，还拿你妈说事。哦呦，都有宝宝了？对，一个宝宝不到1岁。怎么发泄到你头上了？因为我高中那会就是跟他认识嘛，跟我经常聊天嘛，我爸妈就觉得他给我带坏啦。我自己本来学习不好嘛，也不爱学习，就没考上大学。我跟我妈解释过，但我妈她不相信。你妈问我要20万彩礼，当时你咋不坚持跟她沟通呢？老师，你说谁嫁女儿不要彩礼啊？就我妈问她要20万彩礼，她都不乐意。那问题是我20万拿不出啊，因为我父母嘛，他们是农村，种点地，种点菜，我们辛辛苦苦我也凑了钱给他，并不是没给他。
凑了多少？凑了6万8给他。哦，当时他父母也是接受了。6万8，你没到他心里的数字啊？他说要20万，你给他6万8，反正彩礼钱给了，虽然不够满意也给了，户口本给了吧？没给，因为我坚持跟他在一起嘛。那让我弟给我偷出来，我们俩结婚。我妈就心里不开心啊。那偷摸结婚，那你就别办酒了，就偷摸也吃个饭得了。当时我跟我爸妈去吃个便饭，他父母本来就对我态度不好，连我爸妈过去，他连一起责怪，一起骂说你连个家教都没有啊！来的话就一家子人来，连个亲戚朋友都没有。我不是说吃个便饭吗？要那么多人有什么用呢？我妈是对他说了一些不尊重的话嘛，但是我作为儿媳啊，我说妈你来辛不辛苦啊？吃点饭吃点菜，我没有对他妈不尊重过。那你爸妈不喜欢你这老公怎么表现的呢？是来了就把他赶走，还是说就跟他冷言冷语，还是怎么了？比如说家里面有好吃的啦，他来了就把那些好吃的都藏了，都不给他吃。那搞得我像个外人一样。那是我妈，我又没这么对你。你怎么对我？当时嘛，生完宝宝我去上那个户口，当时我去他家里面啊，因为这件事也被赶出来了。我叫他提前沟通，他也没跟他父母沟通过啊。咋还赶出来了？对，赶出来的，拿棍子赶出来。云也让我生，他觉得这个人好像不太稳定。我怎么不稳定？没有稳定的工作。我不稳定吗？就我怀了孕之后，他不想让我生这个小孩，但是我呢，我觉得我跟他在一起，我挺喜欢他，挺爱他嘛，我就觉得这个孩子也得生下来，我就生下来了。我爸妈就不同意我生下来，所以我爸妈连带这个孩子也不怎么喜欢。还不就是因为你，我才跟妈妈关系不好？那是因为跟我有什么关系？跟我有什么关系？那要没跟你在一起，我爸妈能对我关心到这么僵吗？那我问题是跟我有什么关系了？你爸妈对我不好，你不帮我说话就算了，你每次你都躺着你父母是吧？不是，现在姑娘，你和你的父母关系是什么情况？给我们赶出来之后，我妈现在也不搭理我们了，就我爸妈现在跟我关系闹得很僵，就基本上不来往了。对，基本上不怎么来往了，孩子也不怎么看。对。以前你跟你父母关系好吗？以前我跟父母关系挺好的，就是因为跟他在一起之后，我爸妈跟我在一起有什么关系？但不跟没跟你在一起，没跟你在一起的话，我能是这样跟妈妈？咱们争取不吼着说哈。我听出来了，爸妈对他不满意，但是小伙子，你和他的爸妈在一起的时候，你会直接像现在这样的暴怒、爆发吗？我会暴怒，我会接受。你不吭气儿？我不吭气。所以这就是你老婆说的，你把这种不满全都发泄在他身上，是吧？我也没有发泄到他的身上。他不敢在我爸妈面前说话。哦，他不敢在你爸妈面前这样。对，我不是因为这件事情跟他生气啊，是因为他每次背着我啊，给他弟弟转钱。一转一次就大几千，那我给我弟转钱怎么了？我给我弟转钱怎么了？那不是我弟，那他只有一个结呀。大几千要干嘛呢？转钱给弟弟？啊，你转给他干什么？因为我弟现在17嘛，他现在是在上学，爸妈他一个月抠得很，就给他500块钱生活费。他有时候买什么学习用品，我觉得不够嘛，我想着我一会转个几千100的给他买东西呀。是你弟管你要的，还是你主动给的？我一般会主动给，有时候他也会给我要。那这个你跟他商量过吗？他没跟我商量啊，问题是我们结了婚啊，是吧？我们这个钱是夫妻共同财产。那也是我挣的呀，我没挣吗？你挣的，啥？你挣的，我也挣了，我没挣吗？你不要说你挣的，行不行？好好说，好好说啊！你们俩的钱就是摆摊一起赚的钱，谁管？我管。你管的哈？收款都是我收的，所以你给弟弟钱啊什么的，其实不用通知他，你就可以自己转了。对，我自己直接转的。你一个月大概转多少钱呢？给弟弟1、2千，有时候2、3千也有，3、4千也有。那你们一个月挣多少钱呢？一个月生意好有2、3万，不好也有1万多。别看年轻小夫妻赚钱还可以哈，那还不错，真是辛苦钱，摆摊。弟弟17岁，一个月要花几千块啊，他是不是有点过？买什么学习用品啊？买什么学习用品？我看就有问题，天天。我不知道他要买什么充游戏，还没跟我说他充游戏啊。不是，咱不说这个买啥啊，就17岁你就给这么多钱，对，那他要回头将来什么娶媳妇儿过日子，你是不是还得给啊？那我只有他一个。那你说对了，老师啊，当时他妈就是这样说啊，他说你弟结婚到时候你要给够，像没给够我的彩礼，你全都要给你弟帮他娶媳妇。那我不只有一个弟弟呀，那我不给他给谁呀？对啊，我问一下女士，你不觉得这些钱应该由你父母给你弟弟吗？我爸妈他工作工资很少呀，我爸妈很辛苦啊。那我现在我可以挣钱，我可以挣，我一个月2、3万，2、3万挣啊，我给他没什么呀，我觉得。你平常为你的宝宝花钱是吧？按照这个逻辑的话，那应该是你的父母为你弟弟先花钱。那他是我弟啊，那我只有一个弟弟，我不给他给谁？他是你的弟弟，但是他的抚养不由你啊。对，这是你弟弟，你亲弟弟，跟我没关系。我有我自己的弟弟，你能不能对我家里面人好一点呢？我跟你们家里面不好吗？
老师，我前几天我才给他弟买了最新款手机，花1万多呢。啊，我问一下啊，你给你的弟弟，他的弟弟反正都挺大方的，那这钱你给你老公呢？就他的花销呢？你对他大方吗？我一月给他1000块钱不够花吗？1个月给我1000块，你这人说的话吗？ 1000块也不够花吗？我注意到一个问题，你1个月给你弟弟转2、3千，而给你不止2、3千，而且不止2、3千。我就说假设2、3千，对，但你给你丈夫只转1000，你觉得公平吗？他以前我给他挺多的，但老是乱花钱呀。他朋友那么多，总喜欢装大款，出去吃饭喝酒都他买单。我装啥大款了？那你不乱花钱，我能限制你消费吗？那我之前不是给你开5、6千额度吗？花了不也就是几千块钱，你弟不也就几千块钱吗？他一个成年人，难道不应该有朋友吗？我觉得1000块钱够了。不，1000块钱我觉得都还不完全是重点，关键他给弟弟好大方。哎，你管钱管得好吗？你让你老公说一句啊，你家现在有多少存款？我们现在存款大概有个30万左右吧。哇，他俩真厉害啊，有啥是啥。不过问题是啊，他给我买了衣服裤子10几20块的那种，我现在一个大男人，我觉得穿出去很丢人。如果不是给你买10几块钱的裤子，那30万肯定攒不下来嘛。老师你这样想，他给我买10几20块的衣服裤子，他自己的东西全都是几百上千。我买多贵了？那有人买个2、3百的衣服不是很正常吗？那我买个10来块出去能见人吗？我再问女士一个问题啊，你们比如说调个个，比如说是男方现在管钱，他每个月让你买衣服的时候，一件也是几十块钱，你愿意吗？那我指定不愿意啊！怎么这么双标呢？那我是女生啊，那还是男生啊？女生怎么啦？不是男女平等吗？男生你想管钱吗？我不想管钱，啊、因为那个钱我管着了，因为现在矛盾太多了。是，现在因为他也不给我管钱，因为他这个人呢，动不动就是骂，动不动就是嘲讽啊。说我买几十块钱的衣服给你已经蛮不错了。那这事儿分两边看啊，由于几十块钱的裤子衣服，所以攒了30万。当然对其他人还是大方的，就对自己老公有点抠了啊。我现在就想买个车嘛，他也不愿意，现在非得留着那个钱，我不知道留着干什么，有什么用？你家里面还没有个车吗？你有一个车了，还要买个车干嘛呀？那问题是我不喜欢。老师，你不知道他就是前几天我弟不是来我们这边玩嘛啊，车站离我们20来公里，我说你开车去接一下我弟吧，太热了啊。他就不愿意，因为他掐着我的钱不给我用。你要买多少钱的车呀？那就30万呗。那是过了点啊，也不是花光我们的积蓄，因为我们每天都能挣得到钱，因为这点钱。你俩现在有房子吗？现在房子没打算要。我想存1年嘛，我们可以首付买一个学区房什么之类的吧。他就不愿意，他非得拿着30万买个车。有啥说啥，我觉得你们小两口做生意还是挺厉害的。怎么规划这个钱，咱慢慢商量啊。但你们生活中就是你们沟通都是靠嚷的吗？生活也是这个状态吗？生活全都是这个状态，因为他对我不满，我也对他不满。你瞅啥？我哪对你不满了？你们这种暴脾气，在家天天喊来喊去，不影响孩子成长吗？那孩子，我们一般都不带，有父母给我们带。你们俩吵架，孩子听不到。问题是想听到他也不会去带。他不是个我没带吗？我没带吗？公公婆婆住在一起是吧？是住在一起。和婆婆的关系好吗？和婆婆关系还行，就是孩子不是我不带，因为我带孩子吧。什么叫还行？意思是不好啊。让我们先听说完。我带孩子的时候，我就是小孩挺调皮的吧，因为我有时候得看手机，孩子就磕了碰了，他就说我你怎么带的孩子啊？你是不是妈妈？孩子磕了碰了你都不管。他妈带小孩，如果磕了碰了、感冒了，从来不说他妈，就说我的问题，只说我的问题。就你和婆婆的关系好不好？我问的是这个问题。总想让我生2胎，哦，就说2个孩子好像更好一点，更幸福一点。不是我们到了年龄应该也要个2胎。我不想要2胎啊，要2胎谁带嘞？不是我有我带吗？不是我妈不是说了已经给你带了吗？这老公想要，是吧？对，因为我赞成我父母的意见嘛，因为我父母说现在生个小孩。两个一起养大嘛，不就方便多了？咱先不说小孩生完以后怎么养的事儿哈，要生小孩那不得夫妻恩爱、甜甜蜜蜜才能生出来吗？就你俩这天天吵啊打的，他还有心情生孩子吗？那他爱生不生，我也不想管他这种人。你对人家好点，你哄哄嘛，老婆你这么美啊，这那的。那他每天晚上都出去喝酒，喝到半夜，怎么生小孩？还让我跟他生2胎？你俩有甜蜜的时候吗？请问？甜蜜的话，应该他给我买了。好一点的东西，给我买了个皮带吧，应该甜蜜了一下。对，那就算甜蜜了。那你给他甜蜜的啥不？我给他动不动就买几千的包，3万的包，就买了一个，你连口红都没给我买过。结婚在一起这么久了，一支口红都没买过。我口红没给你买过，我给你买了7、8支啊。我真的不想跟你说。男生你还喜欢你的
妻子吗？目前的状态我有点欣赏不来。你那眉眼抛来抛去，你像个啥？什么叫眉眼抛来抛去？啥意思、啊？就这眼睛就这瞟来瞟去，我觉得很没礼貌。啊，就他白你眼儿是吧？对，他因为他那个脾气特别大嘛，因为我有些东西我比方说嘛，我顺不到他天天对我泼口大骂。就上次嘛，他不是说经常跟他小姐妹去玩，对吧？然后他带家里面来吃饭嘛，他一回到家他说连个菜都做不好，跟个啥鬼东西一样。我说你们这么早回来赶着吃的投胎吗？然后他朋友也在，小蒋，你这个菜放的这么咸，你是不是要咸死我？然后他不帮我说话就算了，还帮着他朋友骂我。那我肯定得骂你啊！你放那么咸，不是咸死我，就想咸我们吗？凭什么是他做饭的？你俩吃饭，凭什么就让他做了饭之后还要挨骂呢？那我跟我小姐妹出去买了东西啊，买菜去了呀，买了回来不得他煮吗？你买了吗？不是我买的吗？那我不会煮，那不得你煮吗？我煮，应该啥东西都要我干是吧？你不干谁干呀？哎，好好说话，你别吼。就你可以学呀，你不会，你不是也能学会的吗？你有个过程啊。我不会学呀，我怎么学呀？你是不会学还是不想学？不想学。哎呀，都是蛮不讲理的主。哎，你觉得你老公还爱你吗？我觉得他不爱我，因为他现在就是每天都是要么就是一个人在房间玩手机，要么就是一个人在厕所玩手机，有时候甚至他洗澡的时候也会带手机，我只能趁他睡觉的时候看他手机。那女的好像长得挺好看的，给他发信息，在吗？吃饭了吗？在干嘛呀？没见过谁结了婚给那女的发信息发这么暧昧。那异性是我的顾客啊，我当然得跟他聊天啊，是吧？他一天在这疑神疑鬼，跟鬼一样。那你给他发那么暧昧干嘛呀？我发什么暧昧啊？哎，好了，不吵了，吵得我心脏都不好了。哎呦，问题是我上个厕所啊，他说我拿个手机进去，哪个人上个厕所不是都会玩一下手机吗？那他还自言自语说，这女的长得这么好看，身材这么好，那我长这么胖，不是因为给你生孩子吗？我没生孩子之前不是才90斤吗？啊，给你生孩子后130就说我长得胖了。那你问题是长得本来就跟个猪一样，你看你那个大胳膊大腿。哎，怎么说话呢？哎呀，就是你们两个小夫妻啊，从上场一直吵到现在，唯一让我们听起来还是有点亮色的，就是两个人还挺能赚钱哈。其他简直就全部都是恶语相加，然后没有一件事情能听到你们夫妻同心。女生要来的是吧？你来的诉求是什么？我来诉求就是让他改变一下这些，不要老是把他对我爸妈的不喜欢都发泄到我身上。他有本事就找我爸妈发泄啊，别跟我发泄啊。就是好好跟你说话，不要发泄情绪，是吧？对。男生有诉求吗？我觉得他这个人动不动就泼口大骂，我觉得太没素质。你觉得男士有什么缺点吗？他喝了酒回来还会摔东西，有一次他把东西都摔了，把碗都摔了，把我给他吓得哇哇大哭，他都不像个当爸的样子。孩子当时就在场是吧？对，因为他大厂就在隔壁睡着呢。哎，你们俩那烧烤摊是俩人一起出摊？他现在说这句话我就不乐意了。那烧烤摊基本上都是我一个人干，他一天到晚也没回家。我搞卫生了呀。你搞卫生了？我没搞卫生吗？因为我差不多搞完的时候收摊他才回来，跟他姐妹出去玩。基本上你们的生活我们也听明白了，状态也听明白了啊。就这样矛盾重重，每天恶语相加的生活，你们才刚开始的没几年的婚姻哈，该怎么办？也听听大家的建议吧哈。我感觉这位男嘉宾呢的脾气吧，首先应该改一下子，改变一下自我，对媳妇好一点。媳妇求问你如你，向你真诚点。哎，你男朋友脾气好是吧？他没有脾气，我没有脾气啊，有优点是吧？我是就是都是互相尊重嘛，只有你尊重对方了，对方才会尊重你。我感觉你要尊重对方，对方不可能尊重你，改一下自己的脾气能好一点。改脾气，老师们有什么建议？从我个人的角度啊，我觉得你们这个婚姻啊散不了，但是呢，这个过程一定得有一个这个阶段，因为首先你们两个人都很年轻，但是我能够看到的是你们冲动结婚，冲动生孩子，但是你们又都在很努力的去生活。你们之所以能这么吵，在台上吵得不可开交的，是因为首先你们在这段关系里是觉得安全的。你们恶语相向啊，骂对方啊，各种各样的高声喊呢，都是因为你们两个人觉得对方在你们现在这个关系里是不会被放弃掉的，谁都想在这个关系里好好过。女孩子，我有一种隐隐的感觉，我觉得你一直在很努力的想要向你的爸爸妈妈去证明你是可以成为他们的骄傲的，可能在你自己爸爸妈妈那儿，你受到那种被重视的感觉不够，所以你在努力的想要得到这种被重视。
对吗？那你要努力得到的这种被重视，要不要以消耗他为代价？不要，不要。那我们把话说到这儿了哈。首先，你们很年轻，对吧？所以婚姻其实是会越来越好。两个人建立的前提是你一定要共同成长。当然，这个词听起来我不知道怎么共同成长，我不知道怎么共同变好。那我就告诉你一个最关键的前提，叫情绪稳定。你们这么喊着说话的时候，说出去的都不是道理，全部都是向外的攻击的情绪。你知道向你爸爸妈妈证明你现在可以被依赖，你是骄傲，你是可以被重视的唯一的一个标准是什么吗？就是你和他一起可以把你们的日子先过好。你不能一边积累一边掏空，一边积累一边掏空。你以为这种细水长流似的就会给你爸爸妈妈证明吗？不会。你只有把你变成一个稳定的，可以变成当你们家里遇到难事的时候一个可以依赖的那堵墙的时候，你才会向他们证明你的重要性。但是这个不是细水长流似的，而且先生是你的体面，你给他怎么打扮，你给他怎么包装，这是你的生活，他也要证明他娶了你不是一个错，对吗？因为婚姻当中他要有一个互惠啊，你对他好，他对你好，这个婚姻才有意义和走下去的动力。如果这个东西没有的话，你就剩下指责了。第一个问题，你们俩有没有正儿八经的谈过这个离婚的事啊？没有，没有，没有是吧？对，说过。第二个是，我再问一下啊，在你们成长过程中，你们各自的父母交流的方式是不是也类似于你们各自呀？我父母不是这种，你父母不是这种是吧？您父母呢？我父母是经常吵架。你们的方式啊，其实有2点我不赞成。第一，你们沟通的时候是采用这种反问式，难道这样不行吗？第二个是你们是指责式，我建议你们改成陈述式。因为什么？因为你在反问指责过程中，你的情绪矛盾会上升。家庭成员之间应该是什么？尊老爱幼，维护平等、和睦、文明的婚姻家庭这个关系，你才能构建一个和谐的家庭生活。我刚才为什么问你那个2个问题？我担心你们这种沟通方式啊，将来会影响孩子。你们希不希望你孩子将来也是这种婚姻状态？不希望。既然不希望，那就改变。第二点是这样的，简单谈一下，你们之间应该这个财产没有约定各自所有吧？没有，没有。那你肯定是夫妻共同财产了。你给你父母，给你弟弟，你得让你老公要有个知情权、支配权、决策权。谢谢任律师。你看任律师从法从情各个方面给你们做了解读啊，你们也去好好思考一下。那如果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也想了解任律师的话，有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啊，您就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当中搜索北京冠岭律师事务所。如果您有情感方面的或者法律方面的，尤其法律方面的问题啊，可以向我们任占敏律师咨询。哎呀，其实就刚才任律跟你们沟通的时候，这个男孩的这个状态，我还觉得挺欣慰的。对，就是你俩除了你们2个人相互攻击以外，我觉得是2个挺有力量感的小孩儿，对吧？20出头，然后自己其实文化程度不高，我摆摊儿，我卖烧烤，我可以没有多长时间攒下几十万。然后呢，我对父母也都算是孝顺，即便我的老丈人看不上我，用棍子赶我，我也没有恶言相加。即便我住在公公婆婆这里，我也和婆婆相处的还不错。所以我觉得抛开你们俩现在状态，我觉得是2个很有力量感的小孩儿。但是你们的力量哦，有点野蛮生长，就他们给我的这个感觉就是野蛮生长，哇，长得很快，2个这个树哇就往上生长。但是在生长的过程中，你们2个枝杈纠缠在一起，纠缠不清。为什么2个好好的孩子非要互相伤害、恶言相加呢？是因为你们的感情彼此链接特别的深。对，谁都知道有他在，他在，我们俩共同面对生活。所以在你们的感情当中，2个人都肆无忌惮，毫无敬畏。所以他们现在至今还没谈过离婚的事，其实感情还挺好。对，感情是链接非常深的啊。共同分享一句话吧。人家说什么？我们用2、3年来学说话，但是用一生来学闭嘴。对，真的这个方法对你们的婚姻来说绝对受用。当你们真的有一方决定我闭嘴了，不用这种恶言相加，不用这种暴力冲突、这种情绪去沟通的时候，你俩的日子真的能越过越好，多幸福呀！你别说人家攻击人家，你老婆不好看吗？白白亮亮的多好呀！当然，适当为了健康运动，稍微苗条一点也没什么不对。彼此去看一看对方，去爱一下对方。这个任务先交给男生了啊，
回去送他一个他喜欢的小礼物。可以。然后女生，你也选一个你老公喜欢的礼物，或者一个方式，你们俩重新恋爱一下啊！祝你们幸福。我也认为跟刚才老师们说的有同感，你们其实是没有什么大问题的，而且你们能攒下这么多财富，我也特别看好你们。当然，两个人在一块相处都是有磨合的，这很正常。男生实际上你是应该多鼓励你的太太的，其实挺好的，胖乎乎的多有财运啊，对吧？因为你就是不给他自信了，所以呢，他就要给自己买最好的衣服穿，然后我要穿好的，然后我要怀疑你，我要对你恶语相向啊，我要控制你的钱，所以这实际上这也是一个沟通上没有达到一个好的交流方式。所以你们彼此之间就是恶语相向的。女生你也不要对男生太不好了，就是这个钱和穿上面，你要多给他一些温暖。因为你是他的脸，他也是你的脸，他也是你的面子，对不对？你们两个出去以后都有面子才好，对不对？而且我觉得你们俩要培养一下这种感情，找回那种就是最初在一块儿，你们俩才多大岁数啊？一起去看看电影，一起去说说知心话，把这种恶语相向变成一种就是温暖和更有爱的方法来表达。我觉得他们挺危险的，再走一步就得找任律师去谈那个分家了。我不希望他们找我啊，我觉得他们还是很有这个奋斗精神，起码没躺平。对，但是就怕奋斗，不知道到底图了什么。目标没了，初心没了。你看这舞台上，就是语言的暴力，充满着对对方的攻击。虽然这种攻击好像看似没有扎根基，你没有感情，但都在消耗。这30万，我要买一个车。那刚才老师说了，哎，送他一个礼物，那可以送一个大玩具啊。那这车太贵了，就30万。我们可以买10几万的嘛，对吗？他有一辆了呀，已经有了。可以卖了吗？不是要同时养2辆吗？别换了，还是攒钱买学区房吧。但我说的是，这是老公的需求，我们可以一起商量说买一个什么样的车，什么价位的车。但我不能说不，你有一辆车了，所以我们可以聊嘛，可以谈嘛，对不对？人家只穿10-20块钱的衣服，就不能开个10几万的车吗？对吧？所以不在于说你们要干什么，而在于说怎么去要。看，其实他俩跟我们沟通的时候都斯文有礼，都很这个谦虚谦卑哈。其实他们能控制，把这个用到伴侣当中。你们具备这个控制能力，不是说没有到那种程度，对，生活就能幸福了。当然，怎么调整还要靠你们自己做哈。那我们4位2组嘉宾，你们也思考一下，待会儿转门打开之后是否出来牵手继续在一起啊？来，我们4位请回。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可以登录我们的腾讯视频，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视频号，添加关注。每晚的8点到10点呢，我们的情感导师会在线与大家互动，为您的情感困惑答疑解难，更有机会连麦交流。好，我们看看第1组嘉宾他们做怎样的选择哈。来，请开门。哎呀，都出来了啊！出来了，老师。这啥时候结婚呀？我考虑了一下子，就是他刚才给我送戒指那一瞬间，我虽然说表面是拒绝的，但是我内心还是非常接受的。哟，触动了啊！对，特别感动，特别惊喜。但是我认为还是时间有点短。然后，刚才我跟他说了一下子，他说，可以等我。我就这句可以等我，我感觉中间包含了很多的寓意。然后我对他还是有感情的，我还想就是再跟他继续在一起。好，美好发生，怎能不看？让我们一起进入中国广电真情时刻，抱一抱吧。好了。其实挺不容易的，2个人都有孩子又组合在一起，且行且珍惜啊！别着急，水到渠成，祝福你们
希望早日吃到你们的喜糖喽。谢谢豆豆老师，再见啊。哎呀，所以你看这个真心真诚啊，还是挺打动女孩子的。但是相处的方式很重要，婚姻是靠经营的哈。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呢，可以通过登录微信搜索“爱情保卫战”官微公众号、视频号，抖音搜索“爱情保卫战”官方账号联系我们报名，不收取任何费用，小心上当受骗。那我们看看下一对他们的选择吧。来，3、2、1，请开门。对他俩肯定得出来吧？必须出来。对，有感情的夫妻。这俩挺好的。你看我们老师们都给你俩鼓掌呢。该表扬的表扬啊，努力奋斗赚钱养家；该批评的批评，态度不好彼此伤害啊。你说2句吧，彼此。就是我肯定得跟他一起在一起，因为我本来就是很喜欢他嘛。我不喜欢他，当时也不可能跟他结婚。那喜欢他，能不能以后不要骂他了，脾气好一点？好。那你现在夸一句我听听。好，我以后再也不骂你了。你夸他一句，夸他一句。你长得真帅。老公也回应一下呀。哎呦，还腼腆了。所以真爱是有的，但是好的沟通还是要努力的，好吧？美好发生怎能不看？让我们一起进入中国广电真情时刻，来拥抱一下吧。哎，好好抱呀！这夫妻俩还不好意思上吗？有点害羞。哎，你俩是不是最近都没好好抱一抱啊？没有，没有，老吵架。所以说你们20多岁小年轻，每天就应该亲亲抱抱举高高，是不是？有点生疏，因为没有过。你俩多抱抱，就不会吵了。一吵架你就亲他，堵住他的嘴。这招肯定特管用。年轻的爱情多好。就是啊，继续加油吧！祝福你们。谢谢2位，再见。谢谢老师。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婚恋新说法。我的女儿不满18岁，她给她的早恋对象转钱，前后后有5000多，我能追回这笔钱吗？可以追回，因为民法典第145条明确规定，未成年人实施的大额转账行为，比如本案中的5000元，明显与其年龄、智力不相匹配，超出了其合理的认知范围。只有经过其监护人同意或追认后才会发生法律效力，否则该行为无效。可以通过诉讼的方式撤销该行为并追回款项。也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和我们老师的分享，我们下次节目再会。